小女孩因为看到阿里山的日出被美景吸引，眼睛瞪得超大。这是国内知名深度旅游网站票选第一名的照片。外国人视角看台湾，用中文在天灯上写下自己的名字，真乃当啤酒干杯。台湾观光客越来越多，欧美客最爱台湾味。我听别人说，他们喜欢台湾热炒文化，还有夜市，比较有中国特色的地方吧。向山俯瞰台北市美景，对欧美客来说，除了台湾小吃、美丽山城或是城市的方便性，都是来台的一大吸引力。特色观光景点也不能错过，像是体验森林小火车、脾气放天灯，或是到太鲁阁欣赏自然景观，统统不能错过。不过最吸引他们的是台湾本土文化，他们喜欢台湾的茶文化。那我们带他们到石碇附近有很多的茶园，然后带他们到当地的茶农家，跟茶农学做茶、学采茶，然后甚至在茶园里面喝茶。和陆客或东南亚游客喜爱台湾小吃相比，其实欧美客更喜欢台湾的文化习俗。对欧美客来说，采茶、喝茶都能体验到浓浓的台湾味，因此不少欧美人士来到台湾都会指定参观茶园。观光客来台也留下不少美景照片，跟着外国人的镜头走，让人发现更多台湾不同的美。记者陈子文、庄丽轩台北报道。